Hello， 你好，我是 Cindy。今天要来跟各位讲的这个问题是我在下面的讨论区留言区里面抓到的钓鱼钓到的一个问题，吃太多之后要怎么做呢？暴饮暴食之后要怎么做来降低那快速上升的血糖值？那这个事情是很常发生的，庆祝会、生日会，不知不觉吃了那整块蛋糕，不知不觉吃了一堆垃圾食物。那接下来的那一个小时之后，我们会有一个很高的血糖飙高。那当血糖飙高的时候，我们有一个很高的胰岛素分泌，胰岛素就会储存这些能量成为脂肪。但是今天要跟各位讲这个急救措施，可以迅速的降低血糖值，我们不会储存那么多的脂肪，所以不用太难过，不用太伤心，不用太自责。我们如果知道这些秘诀技巧，就可以好好利用它带到我们的日常生活里面。隔一天又是新的一天，心情放松，非常快乐的进行过我们的人生。那有很多事情，很多食物，很多生物骇客可以降低，迅速降低这个血糖值，但是我跟各位在这里提两个，我觉得是最有效、最不费力，现在就可以做，在家里就可以做，而且不用花很多钱就可以完成的。第一个就是全身运动。没错，不是说叫你去跑步，不是叫你马上做 HIIT， 因为你刚吃完那么多东西，做这些剧烈的运动，你可能会觉得不舒服、腹疼。那我们在这里说的全身运动，就可以是像十秒钟的深蹲、爬几层的楼梯、去外面散步，或做义工，像捡垃圾之类的。如果你懒惰，想待在家里的话，那你在家里做深蹲、拉筋、伏地挺身，这些全身性的运动都可以有同样的帮助。那听起来是理所当然的，没错，当然运动就是会消耗掉这些卡路里，不是这样子消耗卡路里那样子的简单。因为当我们突然血糖飙高的时候，做这些运动，它可以刺激这个 good for 从细胞里面到细胞外面去利用这些葡萄糖。这个 good for 葡萄糖的运输器普通是缩在细胞里面，但是当我们做这些运动刺激它，它会移位伸出到细胞的外面去抓那些葡萄糖到细胞里面，制造能源，制造 ATP， 也就是说不会有那么多的葡萄糖在血液里面流动。还有就是它会开启这个 AMPK，那 AMPK 可以帮我们制造更多的能源，帮我们燃烧更多的能量。再者是当我们运动的时候，很多血液流向我们肌肉里面，也就是这些肌肉的细胞 good for 它也会去抓那些血糖到肌肉细胞里面，这个对我们的肌肉很好，练习我们的肌肉去使用这些葡萄糖。所以这是第一样迅速降低血糖的方法，30分钟后、一个小时之后，你可以做一些简单的全身运动，唤醒这些肌肉去使用那些葡萄糖。第二个很简单的动作，你可以加到暴饮暴食之后的解救措施，就是喝一点醋。没错，就是吃醋。在很多的研究文章里面，他们发现说加一些这些高醋酸的食物饮料，它会降低血糖值。尤其是在这个随机交叉的研究里面，他们让这些参与者摄取两茶匙的醋，跟着他们的一般饮食来使用，发现说餐后他们降了 20% 的葡萄糖数字。这个是很好的，你只是加醋而已到你的餐里面，而且不用很多，两个茶匙就可以降饭后血糖值 20%。 那你会说我不喜欢喝醋，我不喜欢喝那么酸的苹果醋、葡萄醋，那你可以考虑把醋加到这个料理里面，那个餐里面，所以像酸辣汤、黑醋汤、乌醋汤，或者是红葡萄酒醋、白葡萄酒醋，很多很多食谱你可以去搜查含有这个醋的食谱。
那为什么醋那么有用呢？因为醋里面的醋酸是这个主角，不酸是含很高 acetylcoenzyme A 乙酰辅酶 A 的一个物质。那乙酰辅酶 A 它是在这个参与能量代谢、能量制造中很重要的一个成分，它会把很多需要的物质一起送到一个柠檬酸循环里面做氧化，然后产生能量，是不可少的。那你如果摄取了醋之后加上运动，全身运动的话，那这是更好。在暴饮暴食吃太多食物之后，最快降低血糖的方法。好，今天就是很快的把这个问题解答，如果各位还有其他的问题可以在下面留言让我知道。如果你对于这个系列的话题有兴趣的话，你还可以参考这个影片，它提供更多的生物骇客食物饮料帮你降低血糖。四月的元气箱开始接受订购，它是一个月只有十箱，我个人精心挑选精心设计的元气箱，它里面含的食品都是健康食品，无糖、无防腐剂、无天然风味。如果你有兴趣的话，可以来我的网站做详细了解。现在只有送到在美国的各位，希望以后可以送到全球各地。感谢各位的支持，如果你觉得这个 video 对你有帮助，麻烦你喜欢、分享。谢谢观赏，我们下次见了，拜拜。